我把笔放在板子上了，啊，我不是要打扰你啊，我是怕你不好好，所以，没事，谢谢。嗯，还有其他事吗、嗯？没事了。啊，就是很好奇，你写的是什么呀？是盲人使用的一个盲文乐谱。周末，钢琴博物馆举办公开活动。 想要给学习音乐的盲人朋友普及钢琴方面的知识，这种乐谱没有的卖的吗？很少见，不好买。很多盲童想要学琴，都需要一个音一个音的记。那你也是啊。不然呢？哇，那你也太厉害了，这样都能学会钢琴，果然是个天才。 莫扎特曾经说过一句话：“我每天苦练琴十二小时，而旁人却只会说，哦，天才。嗯”那那你这个写的是什么曲子呀？亚麻色头发的少女，是你写的吗？ 不是已经说过了吗、啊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那不是你写的，是谁写的？Debussy。Debussy。是你最喜欢的作曲家？嗯。嗯。我喜欢肖邦。那你喜欢他什么曲子？我夜曲。为什么？因为好听啊。 怎么？没什么。反正大家都一样，随大流的喜欢一首曲子或一个作曲家，其实从来没有真正的去了解过。喜欢这个人或这首歌，早已成为了一种标签，想显得自己很文艺罢了。我是不懂，但我觉得音乐不是好听才是最重要的吗？ 嗯，嗯,嗯，那算了，我先走了哈、啊。那接下来呢？我们现场邀请一位上台。 亲自体验一下古典钢琴弹起来到底是怎么样的。那我想邀请一位从来没有正式学过钢琴的上来体验一下。想要上来的请举手。那就那边站着那位姑娘吧，好吧，来，请。 试着记一下我弹这几个音的顺序，试着跟弹一下，用一只手也可以。 和你一起。 这才是小星星变奏曲，苍老师。